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是来新卫明律师事务所。我们这个视频讲座的题目是在申请绿卡过程中怎样使用来自中国的材料。因为我们知道呢，很多申请人是来自中国的访问学者、博士后等等其他的专业人员，然后呢，这里面呢有很多人目前身在美国，但是过去呢他的成就是在中国取得的。比如说呢，我们知道现在每年通过国家留学基金委公派来到美国的访问学者博士后人数就很多，然后除此以外呢，还有一些其他包括自费的，也有的人原来本科或者研究生博士工作期间啊，都曾经在中国在本领域有过很长时间的积累，当然大家都希望呢这个积累能够用在绿卡申请上。另外呢，我们也有一些客户呢，目前人就在美国以外，比如说在中国的大学、医院、研究机构、公司等等地方工作。那么这样呢，这个申请人呢有很多材料啊是中文的，这些材料能不能用呢？能不能在绿卡申请中发挥作用呢？答案当然是可以的，但是呢，这个申请材料有的需要翻译，有的呢需要公证。我们遇到一些访问学者啊等等其他的申请人向我们提出了这样的问题，所以呢我们录制这个视频讲一下这个中文材料。比如说有人问到说，我在中国有发表的论文，这个算不算数啊？当然算。那怎样统计引用数字呢？比如说有的人你可以通过 CNKI 中国知网或者百度学术或者等等这个搜索引擎来查一下引用这个数字呢，大家知道现在比如说 Google Scholar 啊，这个引用也可以加上你的中文文章，但有时候对引用统计的不全，有的时候呢你要算总引用数，就需要来自不同数据库的人工呢把它加起来，去掉一些重复的数字，这样呢得到你的工作的引用。为什么我们要注重引用数呢？这个是因为移民局要看到你的工作怎样得到了同行的认可，在本领域有什么影响。除了简单的数据库的查询结果以外呢，申请人还可以用搜索引擎能不能看到，比如说自己的工作得到了来自学位论文的引用、专利的引用，或者是来自一些书籍的引用，这个工作有没有作为大学的教学参考的辅导材料等等，像这些呢都可以更好的帮助证明申请人的工作对本领域的影响。这个是文章和引用方面。如果在媒体报道呢，申请人有一些来自中文的报道，那么也可以摘要翻译帮助证明申请人的贡献。那么如果是网络的报道呢，的时候在一个网站上呢，可能很多别的网站都抄取，内容大同小异，这个没有关系。如果你的工作呢得到了很多网站的报道，那么也可以帮助证明呢它的影响力。但是呢，那除了网站的名称地址以外呢，还需要它的流量，这样呢可以更好的反映影响力。如果是传统媒体呢，有的时候根据发行量，比如说专业期刊啊、报纸啊等等，可以更好的证明这个影响力。这是关于报道。另外呢，我们此前也讲到，这里再强调一下，有的申请人说，哎呀，我有对我的报道，这里提到了我的名字，但是这里讲的呢都是个人的看法、工作。比如说某一位申请人对于市场投资这个目前的金融形势或者是一些事件发表的看法，这样的媒体报道呢当然也有用，但是呢不如对申请人的专访来得更好。因为这个媒体报道呢主要的目的是要证明申请人本人的成就，而不仅仅是申请人的工作，这里面有这么一个差别。有的申请人说，我有很多材料，包括我在中国有市级啊、部级啊、省级的奖，这样的呢不一定都能够用到啊。如果你是国家级的有重要影响的奖项还会更有用。那么有的申请人说，我担任大学的教师，然后呢教书多年，有很多的日常的成果，能不能算？或者呢说我作为医生看了很多病人，是吧，这个能不能算？这个我们在此前的视频里也简单讨论过，你的日常工作一般来说呢很遗憾不能够作为申请绿卡的特别的证据。那需要的呢是证明你对本领域的贡献，除了你日复一日的职位上的工作，要讲到你有什么创新，对领域产生了什么样的影响，那有什么证据，比如说同行评议啊、相应的报道啊，像这些。如果仅仅是说我教书育人很多年，看过很多病人，像这些不能算。所以相应的呢我们也可以这样的来取舍。因为大家知道呢，移民官在审理过程中有的时候只有20分钟、30分钟来考虑申请人的
的材料，那么申请人的中文的内容当然是可以用的，但是呢并不是多多益善，越多越好，因为有时候你材料多了呢反而没有能够突出重点。那么什么样的是重点呢？这个也很简单，我们做一个类比。一般来说呢，就像你在美国比如要找教职，或者在中国评职称，你需要什么工作，当然这个不完全一样，比如有的时候也看你的工龄啊，什么教学啊，但是呢大家知道是目前嘛，比如在中国包括医生啊教师等等，很多时候都是看你的科研工作，虽然美国和中国的尺度有些区别，比如中国有的时候会把影响因子都加起来看个总数，而美国呢更注重引用数，对于申请绿卡过程中，但是这个有类似的地方。对于有的申请人说我不知道这个材料怎样取舍，那很容易，你想一下你在中国如果凭技术职称教授副教授，那么什么材料能够用上类似的这样的材料，而且比较能够翻译成英文的比较方便裁剪选用这样的材料就可以。如果目前不齐全呢，也可以考虑积累更多，尤其像媒体报道，像这样有的时候一年里面就可以有更多的专访媒体报道。好，那么我们这个视频呢主要是讲到对于在中国有过若干年的学习科研工作经历的申请人怎样使用他在中国积累的材料。好，谢谢大家。